我不会断片，我不管喝多少都不会断片。来，Leo，那个拿出来的菜，互个晚安哦。你每天在那边鼓励大家，今天早上晚安午安。我超怪的，怎么办？想知道我是如何这么年轻就月入60万吗？其实很简单，每天省下一杯咖啡的钱，你也做得到。定期、定额都不如你订阅来得有效。立即扫码，现在就加入我们的大家庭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 D 卡星期，我们首先欢迎今天的大宾 Hook。哦，大家好，我是 Hook。通常后面会很顺的接你今天要干嘛？我通常是就是只会讲这句话，大家如果有看走中奖都知道，我的自我介绍永远就是这句话。对，跟大家打声招呼。张万万，我是 Ken。我没有后面的话。我们等一下有一篇文章跟这个非常非常相关，所以我们先留着。好，我们想先问一下 Hook， 你听到 D 卡有在做影片的时候，你对我们的想象是什么？哎、欸，可是我觉得你们街坊很好笑哎、欸，我然后后面不是都会在办公室，对，框起来呀、啊，对，对，九千网出框几个小姐框起来，我觉得他根本就是在教坏小孩，非常可怕。D 卡巡情呢，就是我们会准备几篇 D 卡上面热门的文章，我们找下来，然后跟大家闲聊。那当然，这些文章就是都是针对你量身定做。谢谢。我跟你讲，很少人第一篇文章就这么开宗明义的。我们先恭喜一下 Hook 百万订阅了。有没有表示呢？你一开始的实验影片就开始看了，觉得他真的是一个很认真、很有礼貌的 YouTuber。他既然说自己比较边缘，但我就是觉得，因为他这么边缘，没有被其他人影响，才能一直保持初心。觉得他很多影片都很好看，虽然算不上很高级。你真的有感动吗？有吻合这个事情。对，他好像就把你捧到之后，把你打回现实，就是很喜欢他和身边的人互动。都觉得他对身边的人很好，所以大家之间的互动才会这么有趣。先恭喜他百万了，虽然说我一直看他一路成长，但更感动的是他没有怎么变，这个更加难能可贵。然后掌声鼓励一下。你看完的当下感觉是什么？我在想要不要滑留言，会不会有人骂我？好紧张，因为我很容易被影响。然后我就只是想低调一点。可是你现在百万要怎么低调？所以我都不出门，我可能三天没洗澡，因为在赶片的时候。所以你现在有洗吗？我现在有洗，是香的，是香的。但我身上很多猫毛，对。我刚想说，你衣服怎么搞的？我们的这个有这么容易掉屑吗？先问一下，百万订阅那个瞬间到底是什么样的感觉？等一下，我想一下哦。我没有讲个不道德，我其实我觉得10万比较开心。我跟你讲，这就要怪阿迪了，因为在我百万前，然后他都会拉着我去百万聚会，然后大家看到我都会把我归在那一区，所以等到真的100万的那一瞬间，阿弟已经把我100万放了。之前先讲，你已经吃过百倍了。对，那你那时候去的时候，有觉得自己的气场不太足吗？就他们可能都已经是那种赛亚人状态。哦，因为我都坐阿弟旁边，就是他是我的社交挡箭牌，别人跟我讲话就把他拉到前面，他帮你挡住那个社交。那你觉得那时候去百万订阅人，他们有没有什么共同特质？说出口就是财富自由的感觉。大家都看起来很累，老师倒是蛮大家都看起来很累。所以你百万订阅那个瞬间呢、啊？你的我喝醉了，喝醉嘛，对不对？對那时候刷掉一整瓶俊杰个人美酒。现场当下大家在看你喝的时候，他们没有想到这个寂寞出去，如果你讲了什么话，很麻烦。哦，我是个喝醉不会失去理智的人。虽然说这个看起来像失去理智，可是你还好啦。我发誓，来，小花帮我作证，但不是他喝醉了，是谁把你扛回家的？大声说出来。我们有一天晚上喝了8000-9000块，然后他跟霍宝超醉，是我一个一个把他们送回家的。可是小花很高哎、欸。对啊，霍宝很大只哎、欸。对啊，所以你喝完酒之后力气会变大，就跟腐派遇到菠菜一样。就是我喝醉不会丧失理智。那你喝醉会有什么反应？我就是一直笑而已。你有断片过吗？我不会断片，我不管喝多少都不会斷片。真的假的？来 ，Leo， 那个拿出来的菜。我旁边那几只拿出来，现在开始喝。我觉得你要跟我们喝喝看。不会断片。嗯。不要靠近啊，你可能会出事。我们来看看卡友的留言哈，我看到他发名牌包包给员工那一集，下面有一个留言呢，觉得超赞的。Hook 是一个拿到好一点的水就很兴奋，却舍得送精品给员工，很欣赏 Hook 的朴实大气与贴心。那拿到名牌包之后，他们有对你就是？更加的我跟你讲，那一个礼拜，因为我通常是7点会赶他们下班，他们那一个礼拜都待到9点10点才要走，他们是有点心虚啊。我说你们快点走，我工作了。他拿了2万的包，好像就
还有什么要做的吗？每个都自主加油，都一直来问我有什么事情要做，就没有事情。好可爱。B166讲的说，他觉得 Hook 最特别的地方是他很贴近我们每个人的样子，公众人物大家都希望粉丝看到他是美好的一面，但他也不会怕他那些无助啊、伤心、失望、痛苦的那一面被别人看到。他从来没有想过今天会有这样的成就，那一直都是这么谦虚、不自满，一直保持初心。那就希望你可以带着这些留言继续前进。OK， 我会努力活下去的。好，我们来看下面一篇文章，这是来自食物版的文章哈。有奇特的挑食习惯吗？虽然说从小家人说我挑食，但都会默默的帮我避开我不吃的东西。直到出了社会跟朋友吃饭之后，才知道我有多奇怪。第一点，吃鱼肉只吃白色的肉啊，鱼皮、鱼头、鱼肚、鱼皮下的黑色肉或鱼眼睛啊，完全不敢吃啊。他好懂鱼的构造，他明明就不吃的，还才懂这么多啊。全部的肉只敢吃瘦肉，例如鸡胸跟鸡腿、白腿，他一定会选鸡胸吃。他算挑食，但是他有坚持的挑食。就像我吃披萨不喜欢吃边，我超喜欢吃边的，我甚至会只拔边来吃。边都是淀粉，对啊，你吃面包就好了。可是我觉得炸过的边很好吃啊。啊对啊，那你喜欢吃吐司边吗？我会吃吐司边，我甚至会单吃吐司边呢。我超怪的，怎么办？像我有一个同事，他会把水饺打开来吃里面的瘦肉，他想吃里面的肉，就会剥开来要吃里面的。眼神杀过来了，在现场你们要跟我说一下。他就喜欢吃水饺里面的东西。啊，不是吗？你会烤的是肉啊？你喜欢？对不起啊，你是啊，对，你是只吃皮啊？就包皮不就好了？什么意思？就买皮就好了。他在外面吃东西的话，没办法吃那个皮、啊。也是啊，如果阿姨要一份水饺，我不要内馅，阿姨抓狂。你自己挑食吗？我有一个很怪的东西，我只喝鸡汤里的香菇。啊我只吃鸡汤里的香菇。我刚想说太怪了，我刚想说我的逻辑好像。你本来不吃香菇，但是只有在鸡汤里面你可以。对。你敢发起那种你一周吃你不敢吃的食物？我不敢。所以你目前还有想要做什么挑战？我今天有点想说草莓哎，然后我就想讲草够了没？好烂。就是不错，好笑。那你说草够了没？然后就说没有。这些对话就没完没了。而且天哪，下面留言还给我没大没小。好了，我怎么被感染了？我一定要卖草莓，草莓太有趣了。我真的好喜欢谐音梗。这些邪门歪道。他第一个 B6 他就说吃草莓不吃任何草莓口味的制品啊？是吗？就是他不吃草莓酱的意思，因为我也不吃草莓酱，但我喜欢吃新鲜草莓。真的吗？就草莓制品会有点味道。那种草莓你会吗？我刚才想一下种草莓什么意思。我看起来很像从大湖来的吗？对不起。B2 他说喝鲜奶茶不喝鲜奶哦，只吃小番茄然后他讨厌番茄酱，不吃香菜芹菜酱。我怎么会不吃姜啊？姜姜姜姜。这个 low 了，这个 low 了，我不给过，都不给过。你有什么挑食的吗？香菜啊，我是香菜，我不喜欢香菜。我有个唯一挑食的。碧琪，你们知道？碧琪，我知道，是什么？脆脆的，脆脆的，有时候会加到丸子里面。我就是不喜欢那个脆度，可是有点像介于水泥跟苹果之间。那种超精准的。那种芹菜你吃吗？芹菜也脆脆的。我只有碧琪比较不行。哦，碧琪。欢迎大家跟我们分享，谢谢。什么挑食的食物吗 ？OK， 我们来看下面一篇文章。那篇文章来自感情版的贴文。大家会天天跟男友、女友说早安、晚安吗？那袁波表示呢，我是一个很喜欢跟男友说早安、晚安的人，很期待每天睁开眼睛的第一个讯息是男友的早安，哪怕是一个贴图也好，可以成为男友一天第一个开始想到的人。可是她觉得，就是她男朋友好像蛮排斥这件事情的所以想要上来问看大家，会天天跟男友或女友说早安、晚安吗？我们现在问一下 Hook。因为我们跳这篇文章是跟你很有关系，因为你每天在那边鼓励大家那边早安晚安晚安，你是怎么想到这个 slogan？ 就只是想一个也很普通的，就问个好。我以为是因为你不确定大家什么时候看影片。我跟你说，我后面有看到这种留言，他说我以后一定要抄下来，假装有这件事情，因为这听起来很有意义，对，很有意义，对对对。但其实对不起，没有意义。真的吗？崩溃，以为是这样。所以你平常是一个会跟别人讲早安，不是拍影片的时候？我只会说晚安。我是在一起之后会说晚安，在一起前我是不说的。晚安是 for 暧昧的，暧昧也不行，就是给另外一半。真的吗？为什么？所以朋友也不会晚上会说，互个晚安哦。不是传讯息那种你还好吧？互相道晚安。还好吧，是有什么坚持，或是你之前遇到什么事情让你现在才进去？晚安，很害羞哎，真的很害羞啊，很害羞。你是非常被动的人啊，对啊。可是我是会告白的人。哎呦，你会退，然后会告白？就是如果我觉得他给我的那个讯息量够多，觉得哇真的是蛮主动，那我就会告白，我会来实施最后的步骤。哦，讯息量很难讲因为
比方说他请你吃饭，这样算吗？算吧，因为我是不出饭的人。不出饭，所以你可能要累积到，比方说，哦，他已经请我吃三次饭了，而且会跟我说晚安，就是差不多了。那早安可以吗？早安更贵吧，因为我觉得早安就有点像是你一起床就想收到这个人的讯息，是不是？因为早安跟晚安都有一种就觉得是别人在旁边对你讲的话，对。那如果他说早上好，早上好，一大早你嚷个什么劲儿啊？啊，我们先讲男女朋友。对，你们觉得早安晚安有必要吗？我觉得晚安是必要的，至少要讲晚安。那如果男女朋友不讲晚安会怎么样？也不会怎样，他们开心就好。所以我说你，如果你好，假设你的对象不跟你讲晚安，他如果是晚上七八点，然后突然消失，我会有点担心他是不是发生什么事情。不一定是晚安，就睡喽。对，这样也可以。哦，就只是让我知道他现在在哪个状态就好。我想到就是我说晚安，然后对方也说晚安，然后这时候我就不会已读，然后就会明天再读，隔天就想要让信息断掉，对不对？对，没错。我知道了，不说晚安派。我跟你讲，没错，我把这句话留着，我明天还可以再开启跟他一整天的聊天，这样就不用逆过去啊。多少太强了，多少太强了。OK， 好，那我们来念一些留言哈。第六就是说呢，我会觉得烦哎，有时候早上赶着出门就很忙了，没在说早上那边不高兴，真的不行，就会吵起来。OK， 第四就是说他觉得是在一起十年都维持这样的习惯，所以他就像你一样，就是早上晚安已经养成一种习惯，所以不讲反而觉得怪怪的啊，觉得没有起床的感觉。好，欢迎大家跟我们分享一下，你是一个会说早安晚安的人吗？好，我们来看下面一篇文章。来自考试版的贴文，我是今年繁星上某国立大学历史系的同学。一开始填繁星的时候，历史不是我的第一志愿，没想到中了，也不知道自己到底喜不喜欢历史。渐渐班上有些同学会说读历史没有出路，没想到同学说就算了，也有老师这么说。老师教一教就说啊，各位同学啊，就下一学期转系的转系啊，大家来努力准备啊。说有机会的话，就希望大家去双主修商类或行政类的科系。想问大家有没有类似的经验？也想问一下历史系的各位有没有什么意见可以提供啊？好，我们这边有个例子哈，他应该吃蛮饱的。接下来要讲认真的话，其实我觉得不管是什么系，它都不会完美的符合接下来想要从事的行业。那我觉得你要看你可以从那个系。学到什么？我第一份工作其实是广告企划，我就有被问说，哎，可是你是历史系耶，对，然后我就说，可是历史系最需要的就是分析啊，跟写文案，这难道不是广告业需要的吗？我觉得最重要的是，你应该可以从自己学到什么东西，去印证你想要从事的工作。那我相信这样子做的话，大家都会可以理解你的意思。停在这边很好，不然前面直接讲烂话。因为我觉得大家很常被那个名字给绑住，对对对，就比方说好了，你其实是读教育的，但其实教育你家有分很多不一样的技能。但大家觉得就是教育，啊，你怎么不当老师？对，或者说，哎，你读新闻，啊，你怎么不当主播？大家都对于那个职业都有一条路下去走。对，那我想问一下，就是你一开始在选择这个科系的时候，大家有反对吗？那爸妈？有啊，我爸妈气死啦，啊！读历史会气死这样？对啊，明年没有传染，传染。你还记得你身边现在读历史系的同学，他们现在有没有做的行业是让你觉得最特别的？我身旁有高达六七十的都还在读研究所，对，读研究所。可是他们都是换一个科系。还是我刚以为你要说你没什么朋友，所以我也想象不到。不是，因为我大概有六个朋友，然后有四个都还在读书。大概很精准，有六个朋友。我真的没有听过人这样算。在历史有六个朋友啊，我有六个朋友，六个里面有两个跟我最好，然后我们三个团体叫三只老鼠。为什么是老虎？为什么是老虎？我们都很鼠类啊，就这样。原来是老鼠的部分，令我们始料未及。真的是鼠料未及。我现在也是料理鼠王。所以三只老鼠，你们会就是有一个自己的小窝吗？有啊，然后他们两个都还在读研究所。我觉得他们还属于学校，对，我那有四个。他们还心有所属的学业，这样是吧？你够了没有啊？好了。你到底要问什么？对，那你被长辈，比方过年的时候问到历史系出来要干嘛的时候，你都怎么回答？我都装死啊，装鼠啦，装鼠。我跟你讲，这种最快回就是，哎、欸，你历史系出来要干嘛？我说当老师啊，大家都这样讲。当老师他们就啊啊，他们就哦对啊，好啊。然后他们就说，那你历史在学什么？历史啊。然后又说其实这种东西长辈问也影响不了任何事情，我就是选历史系了，所以我不喜欢进行无意义的讨论。你呢，钟导？你有迷惘过吗？有啊，就是想说要不要当记者？我是福大新闻，就因为我之前有实习跑新闻，然后就会排除掉自己不想要做什么事情。所以这样听起来实习是蛮重要的。我觉得最重要的应该是在求学过程中，我觉得是能打工就去打工，因为工读生最好离职啦，是这个意思，是不是？你可以不知道自己想要干嘛，可是你可以至少可以知道自己不喜欢什么，多试多试啦。
就是用三去法的概念啦。OK， 好，我们来看看卡尔留言哈。B 六他说，文史哲的科系确实除了教职比较没有明确的出路，不过呢，像是一些社区协会啊、公益团体、民间公司什么的，会接公部门的地方文史调查，这样就有文史背景的人可以来执行了。就建议在学期间多培养自己文字应用能力，就像刚刚Hook嘛，就是你。吵够了没完没了，讲讲讲讲。你搞错了。这个真的好酷哦！他是历史双主修宗教，所以刚公庙主人，哇，完全学以致用哎！哎，挑战一周吃公庙食，一周吃贡品，哇塞！不行的，不行，不行吧？我觉得很屌，差一点叫关洛英。好，那么以上呢就是我们今天的D卡的巡棋啦，感谢 Hook 为我们带来这么精彩的内容，还有这么多的谐音梗。谢谢 Hook 带给我们这么多属于我们的回忆啊。OK 啊，真的非常感谢 Hook 今天来到我们D卡的巡棋啦。那最近有什么计划想跟大家讲？最近啊，因为百人订阅七八月的时候应该会进行演唱会巡回，这是当初答应大家的，就是一个不是 Hook， 是当初高中乐团的我的身份，带着初心，然后去告诉大家，因为其实我最想当的是摇滚歌手，不是 YouTuber， 然后就去跟大家玩一下，因为他那种鼠王重金属那种，就是会，希望大家可以抢到票，因为我也不会收门票钱，就是一个感谢祭。哦，感谢祭 ，OK， 好，对啊，对不起，我怎么想歪了？我知道你想歪，我知道你怎么想，因为我也想歪了。欢迎大家期待Hook这个活动。那今天的D卡巡巡到这边啦，我们的影片下方的资讯栏里面都有今天聊的文章的连结。那最后提醒大家一下，出社会必备用手机号码就可以验证注册D卡喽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喽，拜拜，拜拜。